检署标出有官商斗空的弊案，检调查出讲，一个姓张的组长丁官员涉嫌透过立委郑天才办公室的执行长谈线，和厂商标到几啊案件，嘛收乌西钱几啊百万，总有10外人互约谈。组长甲执行长互升压禁见，因检署是强调讲，两个涉案的官员已经先调离主管职务。组长有收贿吗？还是有接受招待吗？一个查甫人穿写字挂喙暗，看会出来真疲劳。伫调查官透明精神了后，13天光，互人带去地检署。伊是营建署道路工程组长张志明，经过检方的复审，甲伊申请羁押禁见。用衫甲家己扎起来，营建署科长詹嘉欣原来互带回，询问了后，以50万块交保。营建署发现官商勾结，检调12分组真济路，约谈公务员甲厂商拢总10外人。所在营建署顶真济所在，其中也包含国民党立委郑天才办公室。故意用手砸面，郑天才办公室执行长张丁良复审了后，互人申请羁押禁见。因为检方发现两个营建署官员为2021年涉嫌透过张丁良做白手套，暗中提供厂商资讯，各项标案会当得标，申请前瞻计划补助，像讲分林绿电案、道路改善工程案等，各接受焦态磷分别，这2年来收受汇款几落百万。他的事业那么大，怎么会去？我也搞不清楚了。营建署的那位姓张的是他的弟弟还是堂弟啊？我就不清楚他怎么会这样的情况，因为他从来没有跟我谈过这个事情。除了担任立委的幕僚，张丁良也是某一个升级负责人，办公室就伫个中华电信大楼内，阁是工景园转投资的公司。不过郑天才回应讲，伊是朋友介绍熟识，对这件代志也无清楚。是2位主管还在调查中嘛，2位主管就先调离那个主管内部，就来宣导大家要注意这些事情。营建署表示，配合司法的调查，目前已经把2人调离主管职务，听候司法调查出来，再做后续的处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